衔一柱丝华年，你更不可以断掉。锦瑟是一个乐器，过去的古琴哈，是一个古琴乐器啊，都是有那一弦一柱，那你这个就要你的声音就像那个古琴的那个弦一样直接连过来，你不能一弦一柱丝华年，完全破坏了整个啊这首古诗词的歌唱的意境。同学们哈，你看一弦，同样的跟刚刚锦瑟五短五十弦的唱法，上面哼住下面太弦，一弦一柱丝华年，我是直接连过来的，然后庄生晓梦迷蝴蝶，望帝春心托杜鹃，我一句接一句，这一句下来我下一句我根本就没有断掉。你别看它四句话啊，不要看它四句话，我每一句话前面都有换气，但是我全部都是连接过来的啊。同学们这块哈，一定要咱们大家什么，我这样我再问一个问题哈，我说刚刚要连成一条线，首先最重要的是什么？同学们，我说了歌唱当中啊，这个我们一定要保证一个深呼吸的一个气息支持啊。你如果为什么有同学说老师我拖不住啊，我是不是肺活量或者是我什么跟这个比别人差哈、啊、完全不是啊，我们每个人的同学们，你看单老师哈、啊、来，我从这方这块给大家解释啊讲哈、啊、你可能就明白了。你看我每一次哈、啊、比如说我的第一句其实哈、啊，锦瑟五短五十弦，一弦一柱丝华年，庄生晓梦迷蝴蝶，望帝春心托杜鹃。我为什么又唱了一遍呢？我这些这个地方我全部都有换气，包括庄生晓梦迷蝴蝶。但是同学们，你能看到单老师非常明显的呼吸吗？就是说你能不能听到我的一个呼吸，非常明显的呼吸声吧。我刚刚啊做的全声断气也断了啊，我正常的，我这个叫庄生晓梦迷蝴蝶，我这块换了三口气，但是大家能听出来单老师换气了吗？就是最起码啊，您可以通过我的肢体语言感受到我换气，但是你没有听到我的换气声。这是我要通过我的这个演唱示范要告诉同学们哈，要告诉同学们，因为只有我这样啊演唱示范，大家才能可以明白哈，就是说。我们的呼吸全部都是我们最本能的东西。